各位观众朋友，大家好早，欢迎收看今日11月21公司台记台早起新闻，我是洪敏珍。新闻节开始，咱先来关心台湾什么时阵会使开始做新型冠状病毒的疫苗咧？中央流行疫情指挥中心指挥官陈时中昨是透露讲，台湾已经和 COVAX 签约，而且也附订金马，强调已经有传一寡疫苗的量。伊也讲，即马含牛津疫苗、BNT 疫苗，也阁有 Sanofi 疫苗，这3间疫苗的厂商有直接。未来若准讲超出顺序，就会付定金来买。若国讲生物科技公司昨是宣布，已经正式向卫福部提出新型冠状病毒疫苗第2期的临床试验。若核准拍算年底进前会开始做测试，上紧明年中，咱台湾人就有放射会使做。来，咱来看，阁有中国的船驶过界，海巡署长伫咧苗栗的龙凤港基线外口的限制水域，发现一只中国籍无名的渔船船顶有载要我100吨的油，也阁有11公斤的猪肉，就惊疫情会安尼怎去互抓入来台湾？船顶的人员磅过体温，加载无发烧，不过即马船和猪肉已经被扣起来，船也已经消毒过啊。184到位置245拐，北港东腰拐，发现一艘大陆渔船。新竹海巡伫19号伫苗栗龙凤港基线外口23.7海里限制水域，发现一只中国无名渔船越界，随强瓦停船检查，发现是改装的油料船。该艘陆船是涂抹掩盖船名之改装油料船，是提供其他越界陆船油料补给。除当场查获失信船长等6人。经量测体温均无发烧的情形，船上并装载约有100吨的油料以及猪肉11公斤。海巡详细检查船顶每一个所在，确定无载其他违法的物件。伫咧收证相关证据了后，甲卫福部疾管局也个农委会防检局人甲船拢做消毒。依违反《台湾与大陆地区人民关系条例》扣案查处，并配合卫福部疾病管制局及动植物防检局人员。进行人船消毒以及相关的检疫工作。新竹海巡队讲，伫最近中国渔船定定越界作业，普隆市除了加强巡逻，也结合附近的海巡队，实施扩大查缉，锁定油料补给船，阻断越界中国渔船的后勤补给。记者综合报道。那今日的报纸拢看什么大代志？咱带乡亲做伙来去现报纸，先来看《澎湖日报》。最近国际社会伫咧研发武汉肺炎疫苗的临床试验，最近这结果拢小撮传出好消息。中央流行疫情指挥中心指挥官陈时中昨透露讲，台湾即马已经有一寡疫苗的量也已经和一寡国外厂商签约，最近就会来付定金来买。再来看《联合报》。交通部即马针对伫咧车路顶的黄线暂时停车这项规定，要来修法。按12月初1开始，只要车主是要去接7岁以下的囡仔，暂时停伫咧黄线，未受到3分钟的这个限制。不过只包括接送的期间，等待时间无算在内。再来，自由时报 APEC 经济会议昨开始台湾的领袖代表台积电创办人张忠谋和美国总统 Trump， 也阁有中国国家主席习近平等等各国领袖拢以网络视讯来开会。张忠谋致辞的时是讲到台湾防疫的成果，也阁有所谓经济未来的规划。那今日下晡，张忠谋也会伫咧总统府召开记者会，进一步来说明伊的想法。前一阵前美国卫生部长 Azar 来台湾访问了后，即马佫传出美国环保署的署长 Wheeler 也要来。根据《纽约时报》的报道 ，Wheeler 伫咧12月初5会来台湾访问3天。总统府是表示讲真欢迎，那外交部是表示，其实去年12月份，咱的外交部长吴钊燮就邀请伊来，是因为当着疫情转迁到即阵。台美关系继续上升，12月1日，川普政府内阁官员会来台湾访问。美国环保署长惠勒会接受外交部长吴钊燮邀请来台湾。根据美国《纽约时报》报道，惠勒预计会在12月初5迄礼拜率团访问台湾，停留3天。惠勒发言人讲，即摆应邀请访问台湾，会讨论海洋保护、空气品质、加儿童健康等议题。若是惠勒顺利成行，将是今年第3个访问台湾的川普内阁官员。在去年2019年12月份的时候，是由外交部长吴钊燮他亲自的致电邀请美国环保署署长惠勒 Andrew Wheeler 来访问台湾。
美方也表达来访的高度意愿。事后双方也持续的就本案交换意见。我们期待就访问的行程等相关细节达成共识，相关的进展，外交部我们会适时的来对外宣布。对此，总统府表示，对着美国高层官员访问台湾，阮表达欢迎，双方也继续进行沟通。若是有相关进展，会请外交部适时对外宣布。由美国最近连续同意要卖台湾防卫性武器，前美国国防部助理部长薛瑞福就讲到，川普政府对台湾常态性的军事武器，不过将台湾看作是中国问题的一部分，这是重要观念改变。期待拜登政府也应该安尼。I think Taiwan is extremely defensible if the right decisions are made with respect to strategy and acquisition and training and so forth. I always say 80 nautical miles of water, mountainous, inhospitable terrain is a pretty good place to start on the defense before you buy a single weapon system. 对着美国高层持续来访问，外交部表示，8月时阵，美国卫生部长阿扎尔，也个9月国务院次卿克拉克访问台湾，拢彰显台美紧密友好的合作关系。美国前总统奥巴马执政时期，当时的环保署长麦卡锡也捌在2014年4月访问台湾。对着惠勒渴望访问台湾，中国外交部表示坚决反对任何形式的美台官方往来，敦促美方认清台湾问题的高敏感性，中国的根据形式发展做必要反应。记者综合报道。那昨国民党是继续伫咧阻挡行政院长苏贞昌上台报告，民进党团即马是烦恼讲，明年度的总预算恐惊无法度通过，会去影响到国防预算。另外，国民党也提名在秋刀大游行发声，要招迄寡反对食肉精、猪肉入来台湾，也阁有望会当维护言论自由的民众做伙游行。民众党这边呢是简单反对食肉精的议题，媒体中天新闻台提出来诉求背书。20立法院议会议场内底，除了进行看榜以外，行，行政长苏贞昌这会期伫立法院第一摆，互国民党主动上台，民进党伫为烦恼，议事空榜，那年底阁无法度通过710年度总预算，亲像海军预算到年底发表的急迫性，烦恼国防分配无法度及时执行。还是拜托国民党的立委能够让我早日上台。有很多海军的预算可能是要必须为我们的国防增加防护的，那他现在已经要开标了，可是那决标之后必须保留，为什么？因为我们明年的总预算没有办法如期通过。国民党团阁将战场刷个电话，议场正门口放粉红色、黑色、白色3只大猪坐镇。反来猪，反来猪，不食安，不食安。国民党议会拢穿黑色 T 恤，双手比车，原来话反来滴，原来呀，言论自由的牌仔，呼吁民众一支上街路，当日也赴南乡管区首长站出来。他曾经说，让人民在寒冬上街头，总统该感到羞愧。122全民上街头，总统。你会不会感到羞愧？整个在诉求上面是不是走中了？但是我们不会去支持他们的诉求，特别是在挺中天的这件事情上面。民众党团同款呼召民众112上街路反来滴，毋过对秋斗当中出现挺中天的诉求，民众党团强调要为中天背书。今年秋斗游行是由社会民间团体伫11月举办，主题是劳权。毋过今年国民党参加秋斗，加上反来滴甲捍卫中天，被质疑模糊秋斗焦点。江启臣强调，当日统一穿乌衫，没有政治导向，遵照主办单位的规定。记者综合报道。再来看永丰金控公司违法放荡来的这一案，台北地方法院审理要我3年，昨依照违反证交法的加重特别背信罪，判永丰金控的创办人胡秀川8年6个月的有期徒。即马胡秀川的律师强调，一定会提出上诉。引起社会注意的永丰金违法放贷案，永丰有集团实际负责人永丰金创办人胡秀川，3年前获检方起诉，指控胡秀川甲三本集团的董事长李俊杰关系正好。李俊杰为着中国上海178大楼投资案，甲胡秀川交结，由胡秀川等人使用永丰有控股甲子公司的资金，违法放贷给三本集团，金额正大。就何寿川的部分呢？合议庭是认为是共同犯证券交易法第171条第2项第1项第3款的加重特别背信罪，处有期徒刑8年6月。
何玉婷认为何秀川等人卖暑假将其上柜公司的资产当作伊私人的金库。伫案发了何秀川被解除董事长的职务，也互检方求刑12年。何秀川家族为了要重塑银行金专业治理的形象，全面退出董事会。合议庭是考量说，本案是因为被告何寿川而起，他在本案中他的职位、能力及影响力算是在本案是处于主导的地位，肩负的责任最重，所以在共犯中是处于最重的刑度。我们会依法提出上诉，然后在上诉审的时候，向上诉的法官报告清楚曾经误会，要还何先生的清白。同一个案件19名被告，9个人无罪，有罪是分别判4年8个月到4个月，缓刑2年不等的刑期，而总计是继续通缉。这个案件是因为有内部的人员检举，所以引起吹哨者保护的讨论甲立法。为了要防止这种家天下的违法案，金管会也会加强金融机构真正做到公司治理的机制。记者综合报道。关心国际疫情，先来看中国。中国即马又搁爆出本土病例。中国官方证实讲，天津有一大社区出现4个本土病例，但这个所在已经被列做是高风险地区。那伫咧香港这边疫情当伫咧恶化，昨昏搁爆出26例。即马官方是宣布，国校1年到3年的学生先停课。天也白光，中国天津东江港区的甘海县社区已经有大批防疫人员进驻，因为社区内底新增加4名新冠肺炎本土确诊病例，患者密切接触者必须要接受隔离检查。2到4个人有接触的社区甲病院，拢必须接受封控。天津市疾控中心宣布，这个社区划定为高风险的地区。全面封控的基础上，升级为高风险地区，将确诊病例杨某某孙女所在幼儿园全部封闭管控，涉及幼儿园、中小学全部停课。而受到疫情冲击，香港部分学校也暂停面授课程。香港食物甲卫生局举行记者会，指出到19统计有266例确诊病例，牵涉的小学1年级到3年级大约占70%。烦恼万一学校有破口，对社区构成风险真悬，所以宣布小学1年级到3年级的學生暫停面授課程2禮拜。現階段呢係為小1至到小3學童嘅風險呢係較高，咁所以呢係現階段暫時只係暫停面授課堂。我哋亦都唔排除咧喺疫情進一步惡化嘅時候呢係全面暫停中小學嘅面授課堂。香港20新增加26例確診病例，其中21例是本土，9例感染源不明。確診者包含在各社區內底，9例是跳舞群組，也有客人車司機甲家庭主婦去圍掉。港府呼籲香港市民必須要嚴格防範，減少無必要集會，若無第4波疫情會一發不可收拾。另外，港府也拍算限制旅館甲酒店。規群人鬥陣，許大人數建議一房上最是4個人，不過生效日期也未公布。記者綜合報道。那即馬 COVID-19 的疫情繼續佇咧滾價，全世界確診個案有5700萬例，其中美國就佔1/4。即馬佇咧美國確診的人已經超過1100萬，但即馬美國嘅感染者就4到1高啊！美國政府即馬是呼籲美國人唔好出門，踮佇咧厝嘅上安全。The House will be in order. 全美国有29萬人因為新冠病毒死亡，美國眾議院開機進程全體默哀。伫咧默哀時陣，美國過一天的確診人數嘛，閣創新高，超過20萬人，總計全國確診已經達到1100萬人。一項華盛頓大學的醫療報告指出，若是全境閣唔採取進一步的措施，到明年3月份，致病死亡人數可能會達到65.8萬人。面對病例一直增加，美國總統當選人拜登表示，上任了後會協助各州防疫，毋過未實施全國封鎖。So that's I'll say it again, no national shutdown, because every region, every area, every community can be different. And so there's no circumstance which I can see would require a total national shutdown. 後禮拜四，美國特別迎接感恩節，過去去用當作是美國上無用的旅行假期。即馬為咗避免疫情擴散，美國疾病防治中心強烈建議民眾避免無必要的旅行，嘛莫下晝去拜訪親人。The safest way to celebrate Thanksgiving this year is at home with the people who live in your household.
证人跟观察，甲死者遗体带入去土里，失去亲人的家属坐伫梦中哀悼，目屎擦擦顶。新冠肺炎疫情伫咧印度确诊超过900万人，嘛互13万人无命。伫咧首都新德里的梦园负责人发现讲，特工送来遗体是愈来愈侪，工作量嘛愈来愈大。 वो बाकी जिस हिसाब से अब डेड बॉडी आ रही है मुझे लगता है कि ये महीना चलेगा बस उसके बाद फिर हमारे पास जगह नहीं होगी तो फिर जगह हमें बढ़ानी पड़ेगी। 同款嘛是伫咧疫情的前线，墨西哥的公卫工作者罗佩兹对疫情嘛是真感慨，因为偏乡地区对疫情根本无了解，致使其他的家庭成员差不多拢治病。即马伊除了协助病院的检测工作，嘛会分嘴暗来推广防疫。检测量报告，墨西哥官方公布的100万治病人口当中，可能也有真侪未知数。 Varias personas aquí dentro de y lo que nos encargábamos era darles información a la misma comunidad de que pues esto era real, que esto era real, que era una enfermedad, que nosotros también como comunidad nos teníamos que proteger y ayudar mutuamente, pero dentro de aquí de esta comunidad hay mucha ignorancia en esa situación por el nivel económico que se tienen los padres de familia. 疫情伫全世界继续滚价，病例达超过200万人的俄罗斯，嘛伫咧最近采取更较进一步的防疫措施，包括上新的挂嘴掩甲手套的规范，嘛针对疫情较严重的地区来采取封锁的措施。记者综合报道。 那大西洋今年威力上介强的风台约塔扫过中美洲5个国家，造成水泵山也有造大水。统计到达已经有460万人受影响，44个人死亡。 高级大风台约塔16以时速260公里的风速，为尼加拉瓜西北部地区登陆中美洲，向北风力减弱热带风暴暗过所带的雨量，伫真侪所在引起严重的崩山、土石流甲淹水的灾情。 这是尼加拉瓜有史以来威力上强的风灾，北部马塔加尔帕省山区灾情上惨重，17传出的崩山意外夺走9条人命，其中6个人是囡仔，也有真侪失踪人口。救援人员19伫咧放弃的土石堆内底找找，也有活的人。 洪都拉斯河水暴涨，市区街路全部拢被水淹去。有灾民爬到电火条顶悬，一直甲空军直升机内底有关，以吊挂方式帮助灾民脱困。El chiflón entre más rato era más fuerte. Luego que ahí no tuvimos que subir a ese palo para dormir ahí. Hasta hoy que nos vinieron a rescatar en helicóptero. 伫侵袭尼加拉瓜进前，约塔先扫过哥伦比亚伫加勒比海圣安德烈斯岛、普罗维登西亚甲圣卡塔利纳岛、普罗维登西亚岛9成基础设施厝全部被大风台毁掉。总统杜克19甲救援人员紧急运送物资去当地。Una vez hayamos completado la remoción de escombros, una vez hayamos completado la limpieza, empezamos con lo que he denominado el plan 100. 100 días a máxima capacidad de trabajo para hacer la mayor reconstrucción posible de la extraísla de Providencia. 联合国儿童基金会初步统计，约塔风灾伫中美洲各国造成的风灾人数有460万人，其中180万拢是囡仔。受灾除了物资欠缺，也怪烦恼军事、新冠疫情、感染拓开的问题。以洪都拉斯来讲，全国535个灾民收容所，都有超过55000多人，卫生条件真无好。到10月为止，当地有103488个确诊病例，死亡人数有2389人。 2礼拜进前，中美洲这边时速257公里以塔大风台侵袭，也未开扩元气。过来一个超级大风台约塔，今年大西洋生出来的大风台数量已经打破0年来上济纪录，而且约塔也是史上第2个伫11月出现的5级大风台。顶一个同一时间甲规模的风灾是伫1932年。记者综合报道。 镜头转转来国内关心水情，最近水情若像愈来愈暗，苗栗县内有几内水库的脱水量拢无到5成，宁德水库佫开始大曲曲，脱水量只剩18%，是20冬来上水的水量。那管理单位即卖是紧趁这个机会，清土沙，帮明年雨季来进前会使完工。 水库两边的边坡规个走出来，就连船甲竹排啊，嘛拢靠搭伫咧边仔的沙坡啊顶悬。若是来原本的出水口，水位比闸门佫较低。之前没有对啊，今年好像特别严重啊。水衡是满水位61时候是水衡，现在水位已经降到50.92，已经比一洪道出水口还要低了。
苗栗面积水库的水情真困难。根据工作站的资料，原本原水位是61公尺，1222万吨的水量。毋过到这个月20，水位降到50.92公尺，敢若剩224.7万吨，有效脱水率敢若18%，创20年以来上低水量。农田水利署苗栗管理处嘛把握这个机会来拼下骹的土埋。趁着这个时候，在上游的部分进行路挖，2件工程6万，那再乘以3，就是可以增加18万吨。根据经济部水利署的观测资料，中部的水库当中，苗栗明德水库甲南投雾社水库的脱水量拢无甲2成。水利署表示，虽望到年底的公共甲产业用水无问题，毋过最近真紧张，是目前真要紧爱处理的代志。已经在积极跟中央气象局在进行沟通，再来评估我们明年一起到做的这个相关的公灌的一个规划，正审慎的在评估未来的降雨的一个状况。水利署表示，虽望台中以南到高雄水情也是青顶，毋过嘉义甲台南已经从10月开始，嘛进入黄顶减压供水的阶段。明年早期稻仔要引产，敢是会受到影响，就要看落雨的状况，再来进一步评估。记者综合报道。南口中家病院去年更发一种福建手的机器人，中风的患者只要用这种机械手笼，就会使刺激大脑的神经，福建的效果讲会使提升2成左右。52岁简女士去年中风，倒半边的身躯袂振动，就连枕头也无法度完全挺开。日常生活真侪代志拢爱别人斗相共，互伊心情真歹。好佳在医生建议。除了传统的福建，另外阁接受新的手部福建机器人的训练。即马伊倒手已经会当举悬，枕头摕物件也无问题，也阁登去上班，有法度写字，也会当拍电脑。我的手可以举高，然后可以做任何右手可以做的事情，不管是张开或是握住、拿东西，我觉得右手能做的，左手几乎都做得到。负责治疗的南口长庚病院讲，由科技部的专栏补助，去年全世界手术的镜上手福建机器人，和中风的病人穿机器手，搁再经过倒手正手做阵操作，就当摕物件、感受物件的材料，也个重量，这种有感受的治疗方法，对病人大脑神经活化帮助真大。平均治疗6礼拜，就当提升日常生活功能2成到3成。他就是用中风的这个好的手，就是没有受损的手，去带动这个不能动的手。那他最主要就是使用感测器跟马达的技术，可以做到这样的动作。根据统计，台湾目前中风的病人有15万到20万，每年增加3万人。医生讲，中风了后前半年是黄金治疗期，若是当及时采用科技来帮助复健，若是当减少后遗症，也当提升生活品质。这项新的研究成果也已经刊伫咧国际医学期刊。记者综合报道。即马当是菱角大出的时，台南的关田国中有用活水种的菱角园，农民是搁用菱角炭来改善土白含水质，提高种植的品质，有影是伫咧农产实现环保搁再利用的概念。台南的关田国中有全国唯一的保育菱角田，是透过嘉南大圳的活水来种菱角，佮加入菱角壳的炭，改善水质，让菱角的口感变更较好，嘛提高伊的价值。那除了学生会做一些养护，那有菱壳炭，也有一些我们的菌类的菌种，能够来让整个菱角田的产值能够提升。研发团队表示讲，甲原本烘当做本色的菱角壳，烧做菱角壳的炭。佮提起田内底，改善土白佮有水质，是循环经济含友善土地的模范。这款新的做事方式，也有参加教育部的计划，希望通为地方的产业做一寡变化。是使用菱壳炭加入到菱角田里面，那去活化这个水质。我们是有参与一个教育部大学社会责任计划，他是希望引入我们大学师生的能量，可以进来这个我们关怀产业来协助地方做一些改变。市面顶悬的菱角是800种，目前这款友善种植的菱角已经上市，也希望未来有愈来愈多环保再利用的做产方式。记者综合报道。下半部的天气如何？做伙来看气象资料。
在北部温度上低20度，上悬29度。中部21度到29度。再来一个南部23度到30度。东部22度到28度。金门平阳马祖18度到26度。感谢收看，咱再会。